开饭了，兄弟们！先拿一碗汤和小米饭，慢慢往前滑。沙姜猪手，我爱吃。黑椒大肉肠，童年的最爱。莴笋，脆嫩脆嫩的，来上一小碟。哇塞，这红烧大排骨，看着也太好吃了吧！特别猪喜，拿好啦！大家觉得今天的饭菜 O 不 OK？ 今天的肉菜我都特别满意，就大猪蹄子和大排骨。我要开炫了，拜拜，兄弟们！